那个选举呀、啊，是法治国家的大事，啊，是民主社会的盛世，哦、啊，是人民的喜事，所以基本上，我们是以很快乐、期待的心情来迎接啊这一次的啊第三次九合一的大选。那我们成立这个查查中心的目的，因为选举期间，老百姓特别关心我们侦查机关能够好好的把关，不要让违法乱纪的事情，比如假信息，比如督盘，比如暴力，哦，这种不法行为来干扰选举，也不要让金钱不当的介入选举影响查查，影响选举的结果。所以选举查查是我们侦查机关最重要的任务。